1300万新居 housewarming， 祖蓝买靓肥牛孝敬外母。王祖蓝上星期向女友李亚男求婚成功，而且上年买嘅大埔新屋又入得火。双喜临门，自然要开翻个 housewarming party 贺一贺啦。星期一下昼，祖蓝同老婆李亚男、未来外父外母一齐去九龙城买靓肥牛打边炉，仲买咗个蛋糕庆祝。祖蓝揸住架啱啱落地嘅800万环保新车，车牌更加系老婆用5000蚊投得嘅自定车牌 Handy 啦，趁晒悭啲啦 ，baby。两公婆分头行事，一个买果汁，一个买靓牛，果然合拍。见到有记者，祖蓝虽然唔肯回应太多，不过都应夜晚会翻新屋食饭。Hello， 边边噶 ？Face 啊，问两句啊。哇！点啊？嗰个求婚过程系你自己度啊，定系？搞啲喎 ，TVB 自己一次个交代，一次个交代，一次个交代，一次个交代。咁咪翻新居开餐先。系啊，多谢你。多谢，多谢。